步中年的你，是不是常常觉得会有尿液不自主的漏出来，或者是下半身很沉重，有东西掉下来的感觉？这就是尿失禁或者是骨盆脱垂的征兆哦。大家好，我是台北市立联合医院仁爱院区的林姿颖医师，今天带大家来认识妇女尿失禁跟骨盆脱垂这个疾病。那尿失禁可分成4种类型，第一种就是所谓的应力型的尿失禁。应力型尿失禁指的就是肚子用力的时候，比如说跑、跳，或者是用力的大便，或者是说走路快一点，或者是床上翻身的时候，小便就不自主的流出来了。那我们刚刚讲到应力型尿失禁，其实最常见的还是以生产是最主要的原因，再就是年纪老化。因为生产或是年纪老化会让我们的骨盆变得比较松弛，松弛之后呢，小便就会不自主的漏出来，是最常见的一种类型。第二个就是所谓的急迫型的尿失禁。急迫型尿失禁指的就是小便很急，来不及到厕所就流出来了。最常见在年纪比较大的妇女，大部分跟神经有关系，有一些大部分是找不出原因的，那也是跟老化有关系。急迫型尿失禁其实很常见在一些糖尿病的病人，那糖尿病病人可能长期控制不好，可能导致神经的病变，这时候膀胱就会不自主的收缩，导致了急迫型尿失禁。另外有些是神经受伤的病人，也因为神经受过伤比较敏感，所以膀胱就会不自主的收缩，导致急迫型的尿失禁。那这种病人通常就合并会有频尿或是夜尿的情形，甚至会到尿床的现象。那第3型所谓的满溢型的尿失禁，这些像比如说脊椎整个瘫痪的病人啊，或者是糖尿病控制的很差，然后神经完全是没有作用的时候呢，膀胱完全没办法收缩，这时候就会变成满溢型的尿失禁。那这些病人常常就是膀胱无力，小便解不干净，解不出来，所以小便就满出来了。那第4型呢，就所谓的混合性尿失禁。那混合性尿失禁就是混合这3种尿失禁的病人，都叫做混合性尿失禁。那最常见还是应力型尿失禁混合着急迫型尿失禁是比较常见的。那不论是哪一种尿失禁，治疗方法都是不一样的。我们刚刚提到，其实尿失禁有4种类型。那第1型所谓的应力型尿失禁，病人来的时候，我们可能知道他的症状之后，会做内诊，看一下有没有骨盆脱垂或者是膀胱脱垂等等的问题，然后叫他咳嗽。如果他一轻轻咳嗽，其实就漏出来了，就可以知道他其实症状是蛮严重的。如果重咳才会漏，是所谓的轻度的尿失禁。那如果走路快一点，就会漏尿，他所谓的重度的尿失禁这样子。急迫型尿失禁的话，大部分病人他会抱怨，他可能会小便很频尿啊，会很急尿，或者是晚上会起来上厕所很多次，超过2次以上，或是尿急会来不及上厕所，或者甚至会尿床。那这些所谓的膀胱过动症，其实可以靠症状就可以诊断出来了。好，那第3个就所谓的满溢型尿失禁，其实这个就要必须靠病人他的病史或者是内诊。好，通常满溢型尿失禁的病人，通常他膀胱摸起来都是非常的胀，有些人会到1000cc 以上，小便就都解不出来。膀胱过动症的病人呢，一般我们会有时候叫病人去做一些解尿日记的检查，因为有些病人他可能水喝太多，所以他觉得很频尿。事实上，有些病人他记了解尿日记之后，他发现他其实是因为水喝太多导致的频尿。那这样病人可以知道他喝的水怎么样减少，然后频尿情形就会改善。那如果说像以上这几种病人，其实治疗效果都不好的时候呢，这时候我们可能就会把病人建议他做个尿动力学的检查。那尿动力学检查就是会在尿道放一个很小的、很细的管子，然后把它灌水。灌水之后呢，就会知道他的感觉有没有问题。好，一般我们正常在150cc 以上，就会第一次感觉到想上厕所。那在250cc 以上的时候，就会觉得现在就要去上厕所。但如果说他这个容量很少的话呢，就表示他可能膀胱非常敏感。那在灌水的时候，我们会叫他做咳嗽的这些动作，那看他咳嗽的时候会不会漏出来。那如果有咳嗽漏出来的情形，所谓的可以诊断成应力型的尿失禁。接下来就会叫他解小便，解小便的时候就看他泌尿肌有没有收缩。假设泌尿肌有收缩，表示它是正常的，因为泌尿肌没有无力的现象。那如果小便在解小便的时候，泌尿肌没有收缩，这时候可能就是泌尿肌无力的一个问题。好，所以从尿动力学检查，我们可以看到很多尿失禁的问题，跟找出它的原因。第3个就是所谓的棉垫试验因为像有些人在跑跳会漏尿，那我不知道他漏的严不严重，这时候可以做个棉垫试验看一下。那通常在检查之前会喝500cc 的水，然后叫他做一些动作，比如说跑步啊，或者是用力咳嗽咳1分钟，或洗手啊等等，听水的声音，那看他漏尿情形厉不厉害。那如果棉垫试验小于2公克以下的话，就是所谓的轻度的尿失禁。那如果2到10公克，所谓的中度尿失禁；如果大于10公克，就是所谓的严重尿失禁。如果大于50公克漏尿的话，是所谓的非常严重的尿失禁。那以上是我们做一些尿失禁的诊断的一个方式，这样子。